本期视频来给水滴轮改装一个陶瓷轴承。水滴轮抛投时发出的噪音就是由它而来。这款全陶瓷轴承由氧化锆 Slow2 构造，小心翼翼拿出，并使用我们的专业工具帮忙。方法很简单，取出原装轴承更换就好了。这款全陶瓷轴承具有耐高温、耐低寒，装上线杯，盖上侧盖即可。下面来感受一下顺滑度和它美妙的噪音。轴承支持淡海水两用，无需保养，转速高，稳定好，还很贴心的送了一些贴纸，贴到轮子的外盖上，显得更美观。正面和侧面都来一个，即使是新手也简单易操作。